有大事了！这个柳营姑娘也卷入了蜀魏的情报战中，但是荀彧啊不忍戳破，还给了她通关令牌，劝她离开这是非之地。这个陈宫啊，终于和我姐夫冯英明牌了。原来当年为了重击曹魏，诸葛丞相选择利用资中县的情报转移他们在阳平关战场的注意力，误导他们的判断。 结果我们那边，哎，还真成功了。不能不承认啊，诸葛丞相这招围魏救赵真的太厉害。其实我姐夫并没有故意陷害陈宫的父亲。我的父亲就应该这么死掉吗？只是站在蜀汉利益面前，不得不完成自己的使命啊。还有人该死，但是在国家利益和个人生死之间，我选前者，才导致了一些误伤。这下话都说开了。 另一边，李岩也没闲着，用先帝密诏，马岱将军接旨，胁迫马岱将军归顺，试图拉拢人马对付诸葛丞相。不得不说，先帝密诏真是居家旅行必备。荀彧也还死揪着我姐夫不放，深度怀疑他是卫谍，借着诸葛丞相的令牌要把我姐夫抓起来。你现在还认为他没问题吗？陈宫回归。 咱们蜀汉应该能齐心协力对抗曹魏了吧？我姐夫下一步将会如何呢？诸位，今天的情报就先分享到这儿，小孙我再去探探新情报。